在陕西，南部嘞有一个山村儿，它属于泽州。这个山村儿在30年前、40年前热闹非凡，但随着改革的开放，改善环境的居住，这个工作的需要和生存的这个需要，很多人走出了大山，离开了家园。过去像这种房子的石头，他们就是全家之力，从山上一点一点搬运，一点一点往家扛，或者10天、1月、1年、2年堆积到一块儿，然后慢慢的去建房。过去他们这个村儿建房不像现在，是包出去啊，需要钱。过去只要有力气都行，就是一家建房，全村帮忙。如果是条件好的话，中午管一顿饭；条件不好的话，连饭都不用再管。谁干完活之后自带工具，然后，自己中午餐回家吃。但是过去那时候午餐可不是啊，玉米黏糊糊，土豆能吃饱都行了。然后，玉米黏糊糊能吃饱，然后土豆能吃饱，那就是很奢侈了。你看现在人肉都吃饱了，都不想再吃了。这是一个偌大的山村儿，多少人动用多少年，垒的这石头这些房子都废弃在这山中。如果是中国的这个现状不再改变的话，可能很快这些山村儿都成了一个无人村儿。不是个个无人村儿，也不是一个山村儿。你像过去那种人不需要奔波的年代，二亩薄田，一块梯田，然后都能养家糊口，这样有力气。现在不行了，过去人又不需要去哪个地方生活，然后奔波，直接这个守在山中都行了。这是一个大的山村儿，几乎快没有人了。